大家好，我是鬼叔，又到了睡前故事环节，害怕的小伙伴弹幕里扣个1，不害怕的扣一下眼珠子。咱们今天的故事呢，又是来自于天涯论坛。先来第一个故事，楼主说他原来一直在帮姐姐在外面跑一些原料采购，所以呢不免听到一些人讲述的离奇经历，而接下来说的这个就是那年去宁夏的时候听人讲的。众所周知，宁夏当地的居民呢以回族居民为主，汉族居民为副。还记得那次去的时候，在火车上认识了一个宁夏的年轻人，他的名字翻译成汉文就是阿尤布。楼主说他的岁数和我差不多大，在火车上认识以后，我就一直的和他攀谈着，聊着聊着，不知怎的就讲到了我们所说的鬼故事。我和座位上其余的几个乘客你一个我一个，讲的那叫一个热闹。可是阿尤布只是听我们说，并不发言。我曾经知道一点，穆斯林教民是不说有鬼的，所以阿尤布才不说话的。可是我真的很好奇，想听到一些新的故事，就纠缠着阿尤布。阿尤布被我纠缠了半天，说他听到过这些事情，但是你让他讲的话，他就只是笑。后来经过我的不懈努力，终于让他讲了一个出来。阿尤布讲，他们教义里说的是没有鬼的，但这个世界上绝对是有黎比里斯的。不光人有黎比里斯，万物都有黎比里斯。我分析他所说的黎比里斯和我们说的灵魂是一样的。阿尤布讲，原来在他们的村子里呢，有一个疯子，一天呢就在街上到处的乱跑。有一段时间，他们那里下了好几天的大雨，村后面的河水也涨了，疯子呢不小心掉到河里就淹死了，尸体被当地的人随后给捞了上来。阿尤布和他的表哥也在人群当中看着，突然表哥一下子就倒在了地上，口吐白沫。虽然说他表哥的嘴里白沫是不断的往外涌，可是话呢还是在讲着。阿尤布说他听到的声音并不是他表哥的声音，周围全是他们村的人，就有人讲这是黎比里斯附身了。阿尤布当时也不知道怎么办，只是听他表哥说他是哪年疯的，为什么事情而疯等等的事情，他和周围的人才明白过来，附身在他表哥身上的黎比里斯就是那个疯子。后来是请了村里的阿訇才把他表哥救过来的。救醒以后，他的表哥呢对刚才发生的事情都不记得。听完他讲的这种现象，虽然说法不同，但我们汉族也经常会有人说起这样的事情，所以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第二件事儿，我有一个朋友姓赵，东北人，为人性格豪爽。有一次呢，朋友聚会，我们一帮人都喝酒喝得非常多。这时候我姓赵的这个朋友却哭了，哭得很厉害。大家都特别的奇怪，一个5大3粗的汉子莫名其妙有什么好哭的？虽然说也见过有人喝醉酒哭的，但我的这个朋友哭的是非常的伤心。大家劝阻了他很长时间，他才停了下来，抽噎着给我们讲了这么一个事情。说是在他很小的时候，他的妈妈就去世了，他呢就和爸爸在一起住。那时候他的爸爸在做生意，也是有点积蓄的。大约在他妈妈去世2年后，他爸爸就找了一个女人给他当继母。这个女人嫁给他爸爸的时候，还带来了2个孩子，一个儿子，一个女儿。顺理成章的，这一男一女就变成了他的弟弟和妹妹。他的这个弟弟比他只小1岁，也不怎么爱说话，所以他们之间的关系也就一般。而这个妹妹比我朋友小5岁，我朋友对她完全是把她当成了自己的妹妹，甚至比他亲哥对他还要好。我朋友的继母为人很是泼辣，对我朋友也不是很好，所以朋友的性格比较的叛逆，他喜欢在外面跑，不喜欢回家。每次家里呢都是让他的妹妹来找他的。后来朋友终于离开了家庭，去了海南。他妹妹苦苦地劝他不要去，但朋友没有听，毅然地走了。朋友当时呢在海南自己租了一套2室1厅住。有天下班回家，已经有点晚了。当他走到他的家门口时，发现他的妹妹居然坐在楼梯上。
妹妹看见他非常的高兴，于是呢，他就让妹妹进屋子里，问她怎么来的。妹妹就说她自己跑出来的。朋友心里呢其实非常的感动，但他嘴上还是骂了妹妹，并说明天一早就买火车票，让妹妹赶紧回家。妹妹也没有说什么，只是一直的对着他说话。第二天一早，朋友叫妹妹起床的时候，发现妹妹不在，家里到处都没有。朋友以为是妹妹自己又跑了，赶紧的给家里打电话。可当家里接到他的电话的时候，都很纳闷，说他妹妹一直在家呀。后来他妹妹也在电话里证实了自己在家。挂了电话，朋友是一头雾水，昨天和他共处一室的人又是谁呢？2个多月后，家里打电话叫他回去，朋友请假。当他到家的时候，发现家里很多人，当时他就有一种不好的感觉。家里人的脸色都很糟糕，朋友没有发现他的妹妹，就忙问，结果得到的答案是妹妹喝农药自尽了，所以家里人才叫他回来的。我朋友当时望着妹妹的尸体，眼泪就没有停下来过。事情过去很久了，他现在总是搞不清楚，妹妹明明没有离开家，但她怎么会出现在朋友的家里？况且就是从丹东到海南也不可能那么快的。难道是妹妹在2个月前，她的灵魂就已经不在身体里了，来到了海南看哥哥最后一面？听过朋友的话，我都觉得不可思议。不过仔细想想，估计也没有人愿意用自己的亲人来吹牛吧。这第3个故事呢，也是听阿友布讲的。他们村上呢有一户人家，这户人家的小孩和阿友布原来是同学。他同学的妈妈为人很是懒惰，对待他的公公，也就是他同学的爷爷非常不好。他同学的爷爷呢是一个瞎子，据说他们回民是要做礼拜，可是他同学的爸爸和妈妈也从来不做。村里的人都知道，也有很多人骂他们。而他同学的瞎子爷爷却是一个虔诚的穆斯林教民。有一天早上大约是6点多，他爷爷起来喊叫他儿媳妇给他的汤瓶里装水，他要去做礼拜。可是他同学的妈妈却懒得起来，他同学的爷爷就在隔壁的屋子里一直的叫，一直的叫。后来他同学的妈妈有点想小便，就顺手的把汤瓶拿来尿在了里面。经不住他爷爷的叫喊，又把汤瓶拿给了他的爷爷。他爷爷眼睛看不见，就稀里糊涂的用里面的尿水擦了身体，做了礼拜。正当礼拜进行中的时候，突然天上有很响的打雷声，一个大火球冲进了他同学家的院子。火球在院子里左右盘旋，然后就猛地窜进了房间。他同学的爷爷竟然都看到了，就是说连瞎子都可以看见的火球，我听的时候都很难理解。可是他的爷爷也并没有在乎，依然做着他的礼拜。后来等他同学和其他人都起来的时候，发现里屋的床上只剩下2堆灰烬了。他同学的爸爸和妈妈被火球烧死，而这个事儿在当地现在都变成了一种引人为戒的教育方式了。花大姐是一种昆虫，可能各地对它的叫法不同，就是那种在树下蹦来蹦去，翅膀上有红黑斑点的虫子。本来小的时候很喜欢捉这样的虫子，拔掉它的翅膀，看着它爬呀爬的。可是自从发生了一件事情之后，我们那儿的人没有人再去捉它的了。那时候我家那里有很多的大树，树上有很多的花大姐，但这些树都被圈在了一个院子里，院子外面是用土墙围住的。我们这些淘气的孩子会爬过墙进到里面，院子里是没有人的，除过几间被人遗弃的破房子，就是一口井，其余的全都是树。因为家人们也是支援大西北才来到这里的，所以他们也不知道原来院子的主人是干什么的。那座园子呢，就是我们的天堂。有这么一天下午，我们大约20几个孩子一起又爬进了园子，居然所有的树上都没有花大姐，树下也没有。大家就觉得很奇怪啊，就在里面找。
终于发现所有的花大姐都爬在了后园的一棵树上，树的枝叶、树干上全部都是，看上去很是恶心。大家觉得离奇，谁也不敢过去捉，就在一边看着。正在这时，我们人群当中有一个人走了过去。我不认识这个孩子，但因为当时我们那里的楼房在一栋栋的新建，所以有不认识的也很正常。可是这个孩子很奇怪，他走到树下，用双手抓住花大姐，花大姐也不跳，他抓住满满的2把，然后直接放进了嘴里，大口的咀嚼起来。那些乳白色的汁水顺着他的嘴角直往下滴，我们全都看愣了。有人叫道：“那个不能吃的！”但那个孩子还是在继续，没有人上去阻拦，大家都有点害怕。大约过了10几分钟吧，那孩子不知道吃了多少的花大姐，他突然对着我们开始傻笑，笑的声音越来越大。我们当时都很清楚地看见了那个孩子的脸，可是我没有办法给你们形容。在我们后来回忆的时候，大家都能记得一些细节，可那个孩子的长相却根本想不起来。那个孩子傻笑着就直接从我们的旁边跑了过去，我们以为他是个疯子，也就追了上去。可那个孩子的边上有一块石头，上有许多的血，就跑去叫来了一些大人。但大人们来的时候，井里什么都没有，一切仿佛都没有发生过一样。可是有20多个孩子亲眼所见，家长们也就再也不让我们去那里玩了，当然也没有人再敢去了。后来那里被挖成了养鱼池，据说有人也常听见哭声。这个故事是自己的经历，所以记得比较清楚。第2个故事，小钟。小钟是一个女孩的名字，我不知道她全名是什么，我们只知道她叫小钟。以前我有一个朋友开了个美容院，这个小钟就是他请来的一个店员。原来没事的时候，我常去朋友的美容院坐坐，一来二去，和他的店员也都很是熟悉。这个小钟是一个乡下来城里打工的女孩，人长得一般，但非常的勤快。朋友对小钟这个女孩也就比较的喜欢。每次在朋友店里聊天的时候，只要没有客人，别的店员小姑娘也会凑过来和我们聊聊，而小钟却总是在忙。有一次闲聊到鬼怪的话题，就你一言我一语地讲了起来，每个人好像都可以说出几个故事来。那天是小钟第一次没有忙碌，他在一边静静地听。不久之后，大家基本上都没有什么可说的了，有人就叫小钟来讲一个。可小钟呢，红着脸摇着头，大家也不答应。在一致的要求之下，小钟给我们讲了这么一件事情。小钟说，在他15岁在家乡的时候，有一次他和他哥哥去山上的水坝玩，大概是玩到了下午的5点多钟，打算回家了。正当他们要回去的时候，小钟突然看见，就在他不远处有一个小孩爬了上来，基本没有头发，一定是个男的。小钟看见以后，就一把拉住他哥哥，用手指向了那边，说有一个小孩子从水里爬上来了。可他哥哥顺着他手指的方向看了又看，却根本没有看到小孩。小钟再看，也确实没有小孩，但那个地方是有个什么东西。他以为可能是刚才的一时看错，但还是和哥哥跑到了那里确认。原来在水坝边上的是一个用稻草扎的稻草人，他哥哥就冲着稻草人踢了一脚。小钟说，当时也不知道出于什么原因，他跑过去就把稻草人捡了回来。他哥哥让他丢掉，可他就是不丢，于是兄妹大吵了一架，哥哥就独自回家了。小钟后来把稻草人用土给埋了，还把自己口袋里的水果糖也和稻草人埋在了一起。这件事情过去不久，小钟的哥哥出于意外就被拖拉机给压断了腿，而小钟呢，他经常会梦见那个稻草人对着他笑，一直的笑。他的家里
晚上经常也会出现碗碟乒乓乱响的事情。农村嘛，一般都比较信这些东西，就找了一个当地懂这个的高人给看了一下。结果那个人就说，就是那个稻草人在作祟，说稻草人想要个媳妇，而看中的却是小钟。唯一解决的方法就是小钟离开那里，22岁前不可以回去。小钟当时觉得那个人一定是骗子，可他的父母却非常的相信，于是就把小钟送到了亲戚家，也就是我们所在的城市打着工。听他说完，也只不过当这是一个恐怖的故事，可不曾想到还有后续。时间过去半年以后，小钟的哥哥结婚，家里人也只是在电话里告诉了小钟，但根本没有提让小钟回去的事情。小钟因为几年没有回去过了，又觉得那些事情只是迷信，请假就回去了。过了1个多月，小钟又继续回来工作。看到他没事儿，大家呢就把他当时讲的事儿当作是一个笑话来听。可是小钟却偷偷地告诉了我的朋友，说自从他回来以后，又开始做梦了。在梦里，那个稻草人在不停地笑。朋友觉得可能是他心里的作用，只是让他不要胡思乱想。可没想到，就在小钟回来不到1个月，有天中午，小钟去马路的对面买午餐，可就一去再也没有回来。在他过马路的时候出了车祸，是一辆拉土的车，而且司机居然还是小钟的老乡。这件事从头到尾我是知道的，我觉得有的事情是不好解释的，换句话说，不可以完全用巧合去解释。所以不知道小钟现在是不是真的做了新娘呢？还是我大学的时候，那时候自习室里面的主楼是最阴森的，大夏天进去也是凉飕飕的。我那时候体质不好，对那种阴的地方自己也很避讳，很少进去。那次有节经济学的课在主楼上，课间第一次去了主楼的厕所。这该死的主楼厕所，男女生厕所之间隔了一道薄薄的3合板，这个板子吧，还硬是没有弄够高度，离天花板还差那么一块，两边的声音听得是一清二楚。刚进去的时候，整间厕所里就我一个人，我找了一个隔间，刚进去就听到了隔壁哗哗的冲水。这么简陋的厕所居然装的还是自动冲水马桶，马桶还是悬吊在上面。我对学校的建筑方式真的是很无语。完事儿以后，我洗完一抬眼，发现了对面木板上露出了一双圆圆的鞋尖，完全的艳红色。踮脚看了一眼，是一双老式的红皮鞋，不知道是哪个变态放在了男厕所的水箱上面。我当时也没多想。过了很久，有次呢，一个学妹对我说起了他们主楼厕所的惊魂事件，说是她进了隔间，突然就有人猛烈地敲厕所的门，这才发现不知道什么时候外面站了人。从门板下面的空隙只能看到一双穿着老式红皮鞋、黑色厚线袜的脚，然后那个脚还从门下面来伸了进来。学妹心里想的说，哪个脑子进水的？于是呢，很愤怒地踹开门一看，却发现厕所里空无一人。这个故事以后，我要讲一个特别恐怖的事儿。这个老奶奶的事情对我的童年造成了极大的影响，现在说出来，希望不会对她造成困扰。如有得罪，请老奶奶多多原谅了。那一年是85年，我5岁多。因为上幼儿园的时候带领全班同学在木地板上蹦跶，被一个蓬蓬头的中年女老师飞脚踹落凳下。自此我就打死也不上幼儿园了。爸爸无奈，就天天的放我一个人在家玩，我呢倒也乐得轻松愉快。那天下午吃完午饭，爸爸出去上班，阳光很好，我一个人呢在家爬到柜子上听小喇叭广播。听的时候手里也没闲着，右手拿着忘记从哪里搜刮来的一个单面的飞鹰刀片，左手扶着一个塑料的小瓶盖，在那里切的。
这瓶盖突然一滑，刀片就结结实实地切进我的左手无名指了，顿时血流如注。我一边哭呢，一边从凳子上慌慌张张地下来，攥着自己的手指，满屋子里找着创可贴，血流得很厉害，滴滴答答的，弄得哪里都是。爸爸妈妈的白色纱床罩上都给我弄了一溜的血滴。我从放药的抽屉里面好容易找到了创可贴，慢慢的包上我受伤的手指，可眼睁睁的看到血慢慢的渗透了纱布，很快整个创可贴都湿透了，我就扯了下来，又换一个，反复换了3、4个，都让涌出来的血给弄透了，一点作用都没有。束手无策的情况下，我捂着受伤的手指，坐在了我们家楼梯口大声地哭着，被楼下的老奶奶听见了。我们家住在5楼，老奶奶住在4楼对门的位置。她把我拉到了他们家，用装着云南白药的药瓶子扣在了我的手指上，这血才算是止住了。老奶奶用纱布给我缠了一圈又一圈，手指头上包了好大的一个包扎，然后还给我了一个又香又甜的烤白薯来吃。从那以后，我就觉得楼下的老奶奶人很好，很亲近她。我还想着长大以后要好好的报答她。小孩的想法很多都是理想化的。后来我上了小学1年级的时候，应该是快放暑假了。那个星期天的早上，阳光很好，我在家里写着作业，忽然家属院里面听起来吵哄哄的。我出门一看，看见很多邻居围着老奶奶家门口议论着。一打听才知道，老奶奶擦窗户的时候掉了下去。大人们叽叽咕咕地说着，他们家对老太太真不咋样，快80了还让擦窗户。我钻进屋子里看了一眼，看到客厅的窗户大开着。那时候北方的窗户都是2层2扇对关的那种，外层的往外开，里层住户往内开。外层开着的窗户玻璃上还沾着一块抹布，阳光下面，窗户在微风中还轻轻摇晃了2下。我就只看到这个场景，我家里人不让我下去看，说小孩子看了不好。后来听爸爸妈妈议论说，老奶奶掉下去，一路摔下去，被各家窗户外面的晾衣服铁丝给挂到了，后来挂在了2层楼窗外的铁丝绳上。他全身上下的骨头几乎全部折断了，脖子也让铁丝刮穿了，但是血流得很少很少，反正当时是很惨。我们院里看大门的严伯伯爬了上去，把老奶奶的尸首取了下来。隔天楼下的2层那家的老头子就中风了，没过2天，严伯伯也消失了。严伯伯好像是陕西人，一脸的胡茬子，他老是拿胡子扎我的脸，一边扎一边口音极重的逗我，小丫头，还时不时的会分我烤馒头吃。这么一个开朗的老人家，不声不响的就不干了，回乡下去了。一晃时光过去了10多年，我忙着上学放学考试念书，小时候的那点事儿全扔在脑后去了。后来上了初一，我彻底蜕变为了一个书虫，好胜心极强，除了想考试拿第1之外，单纯的没有别的想法，所以那时候天天很晚睡觉，做着习题。我们家呢，那时候正好赶上搬家了，从1单元5楼搬到了2单元的4楼。搬过去以后还是2室1厅，爸爸就把大卧室一分为2，做成了2个小卧室，我和哥哥1人1间，中间呢就1板之隔。我和哥哥分享一个窗户，爸爸妈妈则搬到了小卧室里去了。我很开心，从此不用和哥哥睡高低床了，一个人在单间的感觉让我相当的兴奋。我的小钢丝床一头顶着窗户，一头顶着书架，我是脚朝着窗户躺的，可以看见对面楼顶上挂着的月亮。那天晚上一切正常，做完习题洗洗睡觉，躺下的时候已经接近12点了。睡着睡着，我突然间醒了过来，斜躺在床上，手臂伸着伸出了窗外。窗外的月亮非常的大，月光静静地照进了我的房间里，照着凳子上的书包，我的书桌。
突然间，我想起了一件事情，睡觉前我记得拉了窗帘的呀，难道是我记错了？我往窗口看去，看到窗户竟然也是开着的，外面的窗户被夜风吹得一摇一摇的。算了，爬起来关上窗户吧。我正要起来关窗户的时候，忽然看到窗口扒着一只苍白的手，我吓得静止不动了。接着我就看到了一个人从外面的窗户爬了进来，他坐在窗台上，冲我微微地笑着。我吓得魂飞魄散，那是个白发苍苍的老奶奶，脸怎么也看不清，就觉得皱纹很多，头发花白。忽然间她就到了我的面前，俯下身子要摸我的头，我吓得拼命地叫，先是叫爸爸妈妈，叫了好多声都没有任何的回应。接着我就叫哥哥，我心想着一板之隔总能听见吧，可是叫的喉咙都要破了，他们没有一个人回答我。我咬咬牙，算了，我开灯。我这是做噩梦了，绝对的。我感觉我的手臂有1000斤重，好不容易摸到灯绳了，一拉没亮。天，我这时候才发现我根本连根小指头都没动，根本动不了。后来不知道怎么挣扎的，我发现我能动了。醒过来的时候，被子都被冷汗湿透。那年我13岁，是我第一次的梦魇。而从这个噩梦以后，我才回忆起来那个惨死的老奶奶。我想着估计是她回来看我的吧。后来我绕到了我们楼后面看了看，发现当年他们家客厅的窗户，也就是老奶奶掉下去的窗户，跟我的卧室窗口正好是并排的。关于北京某大学宿舍的怪谈，坠楼的白衣同学。学校似乎永远是怪异事件的温床，几乎所有的学校都会有几只出名的东西。那么你的学校呢？下面我就要讲一个发生在北京某大学男生宿舍的故事了。胖子他在出国前呢，在北京某大学读书，出国后的一次聚餐上我们相识，并且听他讲述了这个怪异的经历。人们都说高考是千军万马过独木桥，只要进了大学的门，与以前的学习生涯比较，就好像是进了天堂一样。对呀，进了天堂。对于胖子的一个同学来讲，真的是进了天堂，因为他死了。他是跳楼死的，什么原因并不清楚。我是有恐高症的，所以我很佩服那些跳楼的人的勇气。不过死相就真的是，胖子看见了那位同学的尸体，头都烂掉了，鲜血溅了一地，他身上穿的那件白衣服几乎被染成了红色。很可怕，是吧？但地球上不会因为一个生命的消失而停止转动，学校呢也不会因为一个学生的去世而停课的。虽然身边的伙伴突然少了一个，但好像对胖子和其他同学们的生活并没有什么太大的影响，日子要过，路还长嘛。可是怪事就是从那个同学的尸体被火化以后开始的。胖子学校的宿舍是6楼，但是一共住了7层的人，那个全封闭的地下室里也住满了人。胖子形容那个地下室是一个水牢，阴森、潮湿、黑暗，空气中永远都有一股怪味。如果不是可以很容易地从这些懒惰的男生那里得到食物，老鼠都会集体搬家。每个房间里都只有一个小小的换气扇，24小时不停地转动，发出恐怖的哀嚎般的噪音。走廊的灯永远开着，每个房间有自己的电灯开关，为了省电，没人的时候是一定要关的，厕所也不例外。那天晚上，胖子和朋友喝完啤酒就睡下了，睡到半夜他就想去上厕所，结果呢，打开寝室的门向走廊里看看，昏黄的灯光忽明忽暗，排风扇发出了微弱的吱吱的噪音。突然一只老鼠从洗漱间里跑了出来，转身就跑进了黑暗的厕所，这吓了胖子一跳。他想叫个朋友和他一起去，但又怕明天白天被同学笑他胆小，于是壮着胆子冲向了厕所。
没有想象中那么可怕吗？方便完的胖子瞬间的感觉到轻松，仿佛那排气扇的噪音也没那么讨厌了。忽然，他在余光中仿佛看到了一抹白色从他的身边闪过。他站下，转身看，什么也没有。用力揉揉眼睛，再看，真的什么都没有。真是不应该喝酒啊，这都是错觉吧。心里毛毛的胖子安慰自己，转身想快步地走回寝室。就在他一转身的一刹那，又是那可怕的白色，在昏暗的光线下却依然刺眼的白，飞似的从他的身边掠过，没有脚步声，却带起了一阵凉风。他确定不是幻觉，可是他不敢回头看，因为他害怕，他怕看见什么更加可怕的东西。而这时他想起了自己的同学，那个跳楼的同学。白色是他的挚爱，他去世的那天不也是一身白衣白裤吗？胖子不敢想，他怕想起那满地的鲜血，他也不敢看，他怕下一秒那同学被摔扁的脑袋就出现在他的面前。于是胖子闭着眼冲回了寝室，他爬上床，裹着被子，一边发抖一边等待天亮。从那以后，胖子就再也不肯晚上起来去厕所了。而在这地下寝室里，经常传出有人在半夜上厕所之后撞见了一抹可怕的白色，没有脚步声，却带起了一股凉风。胖子说他应该觉得走运，幸运儿不止他一个，但却从没看到什么可怕的东西。那东西也只在午夜后的厕所附近活动，也不骚扰大家。最重要的是，第二年他们就升到了大二，换到另外的寝室去了。没有人会永远读大一，不是吗？而那怪异的一抹白色却只能留在地下室里，陪着一届又一届的大一新生。接下来就是第二个故事。90年代中期的时候，有没有人在吉林的一个山沟沟里当过兵呢？那兵营就建在了一个监狱的旁边。我听我的一个朋友讲过一个怪异的故事，就是关于那儿的。小马曾经是一个军人，现在很成功地混进了留学生的队伍，这个可绝对是他自己的原话。据说当过兵的是不可以出国的，是不是真的我不知道，反正他是这么说的。到现在他还很怀念当兵的日子，说是苦中作乐，当然也有在社会上没遇到过的一些怪事。在我的要求下，他就告诉我了关于3号岗的故事。他们的部队在山沟沟里，同时还负责一个监狱的安全工作，其实就是站岗呗。那个时候他是个小班长，手下呢有几员小兵，上级对他又挺器重，日子过得还挺不错。怪事发生在他们班站岗的一个深夜里。那天他好像没有什么事，或者是要到清晨才轮到他站岗，我有点记不清了，没关系，反正呢这和故事没有太大的关系。他刚刚进入梦乡，就听见一阵急促的枪声，他的第一反应是不好，有人越狱了。他急忙地爬起来，3下2下地穿上衣服，向枪响的方向跑去，是3号岗。现在要讲一讲3号岗的位置了。监狱四周是高高的院墙，有多高应该不用我形容了。4个角落就是1、2、3、4号岗，就建在墙上，圆柱形。他跑到3号岗下，正好看到那个站岗的小兵冲了下来，或者说是连跑带滚的逃了下来。什么事？他问。报告班长，有鬼！脸色惨白的小兵带着哭腔地告诉他。真是胡说，这世界上怎么会有鬼？小马训斥到他。真的，白色的，有黑黑的头发。就在3号岗对面监狱楼的外边，是悬在半空中的。我向他开枪，明明是打到他的位置上，可那东西什么事儿都没有。开始我以为是白床单被风吹到那边挂住了，可是又不像，是个人形的东西。枪打过之后，什么痕迹都没有。听完小兵的讲述，小马没来由地冒了一身的冷汗。这时值班的班长听到了枪声也赶了过来，大体了解了一下情况，就让小马和他一起到3号岗上看看。小马心里1万个不愿意，可军人
就要服从命令。他胆战心惊地和排长一起登上了3号岗，站在岗上向对面望去，就在那楼房的外面，一样白色人形的东西飘在了空中，黑色头发一样的东西披散在了头的位置。小马一下子好像失去了语言能力，他转头看向排长，等待他的指示。排长也吓坏了，因为小马看见在这寒冷的夜里，有一滴汗从排长的脸上滑落下来。突然，排长掏出手枪，对着那白色的人形东西开了2枪。真的像小兵说的，子弹应该穿过的位置一点痕迹也没有，那白色的人形依然飘在空中，在顶端头的位置还轻轻地点着，好像在嘲笑他们。而监狱里的人们也炸了锅，哭叫着，耳边犯人的哭叫声好像惊醒了他们一样。鬼啊！小马也不知道这声音是来自自己还是排长。他们2个逃命一样的离开了。回排长办公室的路上，小马还不甘心地回头看了一眼，那白色人形的东西依然飘在空中。白天他们到楼下去检查，可就好像什么事情都没发生过一样，只有那墙上的弹孔证明着昨天的这里曾经来过一个不速之客。后来其他班站岗的时候也发生过相同的事情，于是上级决定撤掉3号岗。虽然小马信誓旦旦地说这些都是真的，但这个故事的真伪我却无法取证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有让你想到什么恐怖经历吗？本期结束，下期不见不散。